内容很丰富啊。世界各国的宗教，宗教艺术图画、宗教艺术文物图片，全世界各国的那个古董的文物的，内容很丰富啊。从这个影片的说明呢，提供了这个网址，点按下去看到了，这个就是 religious art keyword， 宗教的艺术的关键字你看是艺术博物馆提供的呢，内容很丰富啊。来看一下，这个也看到这个搜寻词在影片标题重要关键字前面加个井字，然后送上 YouTube 频道以后呢，网站的网络频道以后，到亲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，然后在观看影片的时候，从这个标题发现这些有加井字号的这些标题的文字会变蓝色的，就是有超连接的功能，只要点按下去就可以连接到网络相关的资源，比如说点按religious，那网络上跟religious宗教有关的影片都会列出来。还有统计的多少万部啊，多少个频道了都列出来很清楚了。这是电脑科技累积网络资源，快速有效率。你看，整合全球资源呢，所以要善用这个标签呢来搜寻，善用这个井字来做这个标签，然后按那个，你看按佛教的不敌人，按佛教不敌人，按佛教的话，你看就出现那么多。你看有3.5万部影片呢，这个图示要慢慢看，要看很久。8512个频道呢，按一下看看是不是会连接到频道，不会，要看了影片以后才会到频道。频道都有显示在这个标题下面呢，比较小的字，比较小的英文字，细的英文字呢就是频道名称。那这个大的粗黑的字就是影片的标题，这就是你看可以按设定在电视上观看呢，然后按那个，原来按那个基督教的来，基督教的11万部影片呢，1.3万个频道呢，内容很丰富啊。再来按道教的。看道教的951部影片，112个频道西方宗教那个影片比较多，频道也比较多。那本频道上传的影片就在这边，有没有看到？有佛像的那个，现在第一类最右边那个。所以说你看影片标题要在重要关键字前面要加个井字，然后在网络上传网络，然后在网络看的时候点按这个标题有变蓝色字的，就是有超连接功能，这个是标签关键字，一点按下去，网络上有关的资源都会显示出来，这快速有效找到那个网络相关的资源，来进行比对研究参考，就可以，你好像进入那个图书馆找资源。
图书馆找还比这个慢呢，这个还真的是快，要善用啊。